帅哥，你看到杨娇娇了没有？没有啊。哦，他天天在唱歌，这么多年找他唱歌没？在哪里嘛？啊，你看哪里？看大姑娘。哎，杨娇娇，你今天拿个盆子干嘛？洗衣服还是洗澡啊？洗澡。大庭广众之下能洗澡啊？来洗衣服了，赶紧，这么多人等你唱歌，赶紧唱首歌吧。唱啥呀？我坐会儿，想让我。你的意思是好像唱歌没有没有钱呢、啊？你看啊，那咱们现场的观众，你看先给钱了，看吗？来吧，好好唱，钱都有。来，音乐给点一首。钱，我站着望着。天下有多大，随他去逛逛。大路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。听惯了牧马人悠扬的琴声，爱上这隋朝风美的牧场。花开一幕红，尽情的怒放。河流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。习惯了游牧人自由的生活，爱人在身边随处是天堂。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儿啊，心上有了他，千里万里也会回头啊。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火一样热烈，火一样奔放。痴情的人儿啊，心上有了他，有种幸福脚底就天长。